了解下一对嘉宾的基本情况。各位请看，无论我做什么，他总要挑我的毛病。为什么他不能多理解理解我，和我一起回老家结婚呢？现在他没有稳定的工作，对我还越来越冷漠，我根本看不到我们的未来在哪里。难道爱情的终点不应该是结婚吗？为什么我们现在就不能早点走到那一步呢？本来结婚就不是儿戏，他现在这个样子，我就更不可能和他在一起了。有请这对情侣，有请。男嘉宾小张，24岁，来自山东，自由职业。女嘉宾小王，24岁，来自安徽，摄影师。有请两位，有请。欢迎两位啊，是不是想娶她？对。乐了哈，直接嫁了不就得了吗？为啥下不了决心？因为我觉得我和他刚在一起的时候感觉好好的，自从就是他说要带我回老家然后结婚，就想着我在这边工作啥的也都挺稳定的、嗯、然后就要考虑考虑嘛。他现在就在我考虑这段时间，他就转变的还挺大的哦，就和之前就是完全不一样。我觉得他是故意的，他就是在用这种方式来威胁我，好逼迫我来跟他回家。那我想知道你跟我回家有什么不好？房子和车子都准备好了。先等一下啊，问问啊，自由职业到底是个啥职业呢？自由职业就是我，他就没有固定的工作，就是干点兼职的。啥兼职？测试一下那个人工智能啥的。啥意思？我没懂。就那个人工智能，它需要那个人脸识别，然后需要人测试这个人工智能它那个准确度。我觉得他就做这些工作就一点意义都没有啊。不是，那说白了，他就是一个出卖时间的人吧？是这意思吧？对，不需要任何技能呗。但是我觉得每个工作都有它的意义啊。这有什么意义啊？这你都学不到什么东西啊。所以你现在一个月挣的钱是够你用吗，兄弟？反正我就是一般就是挣的钱差不多就够我用嘛。只够你用？对啊，反正他就这些兼职啥的，他就现拿钱现花嘛，我也没看到他给我买啥东西啊。所以那你结啥婚呢？那我这不想回家去嘛，然后回家去就找一个稳定的工作了。那你说咱俩现在在这边，我觉得没必要平时都每次都给你买东西啊。那我也没说非得要你给我买东西，我就想着你在这边然后工作都不稳定都不好好做，那你回家我怎么敢保证你就回家就一定会好好的工作呢？就是说你想留在天津。对。他说你跟我回山东老家是吧？对对。然后他就开始怎么样？他就开始就是变化就挺大的呀、啊、就是比如说他之前我刚和他在一起的时候，他就收拾的他挺利索的，然后每次和我出去约会也都很干净啊、嗯、然后就每次去他家也都是家里面也都摆放整整齐齐很干净，因为我有洁癖，我也和他说过。嗯，然后现在他家里面就是很乱很乱，就脏衣服啥的乱丢，然后那个泡面碗啥都堆在那边。那我泡面碗那是我今天吃的呀。那是刚吃的吗？我觉得你都好甜了都，你就是故意在做给我看的呀。你就是在故意气我吧，我就觉得很幼稚。我觉得啊，除了这个你认为是故意啊，也许他过去那干净是故意，咱也分不清楚到底哪个是故意。他还有什么变化你说来我们听。之前做家务嘛，我做饭他洗碗呀，然后正常的家务他都会做，然后现在就是不是不做，是故意做不好的那种。就以前做的好现在做不好。对，得正常人洗衣服能倒半桶洗衣液进去啊，屋里面全都是泡泡，后面还有我去擦。那我怎么做？那是偶尔的一次呀。那我倒进去之后，那你之前那谁知道它水会出来？那当时那屋里也挺香的嘛，那不？那挺香的，我不得去擦吗？你为什么还不擦呀？哎，这个好奇怪啊！你是故意的吗？那不是呀。那你告诉我，你那个之前那个你是你，还是之后那个你是你？当然都是我呀，只不过是什么呢？只不过我的心情可能发生了转变。哦，心情不好所以干不好活是吧？好，行，活是不好好干，对你的态度呢？对我肯定也变化特别大，就是对我就越来越冷漠、嗯、就感觉就是他在这段感情中就越来越不在乎我了啊。就之前我们在一起他挺黏人的，然后每次啊我不找他就会一直发短信给我呀、啊、然后现在我给他分享一些事情他都不带理的，每天就很敷衍的回我啊，就每天就象征性的说几句早安晚安。那关键是我俩那是正常情侣，我俩住的是邻居，每天都会见面的。我觉得没有必要，正常情侣也该在微信上。哪有你俩住的是邻居？我怎么理解？他在这个门，我在这个门。对，哦，不是，那在一起以后没有冰河一处，降打一家呀。
没有。然后呢？然后还有打游戏，他就平常没有什么正经工作，爱好就是打游戏。嗯。但是这段时间我就觉得他对我的感觉就是不对了嘛，然后我就想我也下载一个游戏和他一起玩，然后找找共同话题。嗯。然后我下载完之后，我让他带我玩，他也不带我玩，就嫌我菜。你本来就是玩的菜呀，你根本就不会。但是我是因为你，我就想玩了呀，我就想和你一起玩，想和你就有共同话题呀。明白了，游戏我们就说到这儿，这就相当于我不太愿意跟你玩了嘛。对，他就不想和我玩了呀。那还有什么变化呢？就是因为这个游戏他每天打通宵嘛，我们俩约会就不能像正常人一样，我们就只能挪到下午和晚上，因为他上午起不来。就是那我觉得下午和晚上不也挺好的吧，那太阳都落山了，那也挺凉快的嘛，那晚上更浪漫一点呢。那也没有很浪漫呀，那你还总是放我鸽子呢。就有一次我们约好下午3点钟去逛街，我下班之后就打电话给他，问他到哪了，他说他在路上，然后等了半小时打开他那个微信步数都0步，他是在路上，他在床上睡觉呢。那我关键是后来我不说了吗，并改了吗？这次我生气了他改了，他下次又不改了，然后就是每一次都是这样子循环的。那我和你约会还得看你心情，抽奖概率一样，就没有一点意义了，就感觉。还有什么变化吗？就是你说这些平常的日子里他改变这些小细节，我已经就是够伤心了，就感觉他变化挺大的了。就是他节假日啊纪念日啥的变得更离谱，就之前就520的时候，然后我的生日啥他都会记得很清楚的，给我买鲜花啊，提前给我准备礼物啊，我下班之后带我去逛街呀、什么看电影啥的。我就有一次情人节，然后我就提前订好了电影票还有餐厅，就准备和他一起过个情人节嘛，也是第一次。然后他那天都找不到人。那天你是上班对吧？然后正好我那朋友叫我去玩一下，然后我就去玩了，我想是肯定来得及，等你下班我自己去接你就可以了。那你最后你来得及，最后你人都没有了，那我那一天我都没见到你。那我最后我那不忘了时间了吗？你这是忘了时间的问题吗？你就是态度的问题，就没有把我放在心里啊。就之前纪念日你为什么能把我放在心里，现在为什么就放在，那我后来不是送你礼物了吗？你提那礼物，他送我什么礼物？他送我一堆那种小样化妆品。那我不想是准备一些那些小样先让你试一下，然后再给你买正装的吗？那你最后你也没有买正装，我也没有收到。那你那些小样放那也没用呀。我看着都堵心，我怎么用啊？哎，你们俩现在是不是经常吵架？经常吵架。吵完架以后怎么解决？他就是说他可以改啊，但是他下次又不改了。你最近吵的一大架，吵完之后怎么解决的呀？为什么而吵还记得吗？那不就上回他那啥吗，他给我介�绍一个兼职，那兼职他给我说的是8个小时，我硬生生在那站了12小时。那12小时我不也站了12小时，我还陪着你，我另休息室陪着你站12小时呢。下班之后他就不理我，然后就给我甩脸子，然后我就看着他那样挺生气的，我就回家了。我不喜欢那个工作，然后我确实你不喜欢你可以和我说呀，然后我就找我朋友去了。你都不和我沟通，现在那你之前我一生气啥你都哄我。咱 咱俩那种心情那怎么一块坐下来沟通？我觉得应该先静一静嘛。我觉得吵完架之后就应该要一起沟通，他为什么就选择静一静呢？所谓的静一静是什么意思啊？就消失一个星期，就是我打电话给他他也不接，发短信也不理，就是我找不到他人。好，他也不回家。那你现在怎么想啊？反正我做了这一切其实就想知道他为什么不跟我回家。回家干嘛？我感觉老大不小了，可以结婚，然后我认识他的时候我就准备是回家发展。回家发展啥？父母给介绍个工作嘛。啥工作？装修公司。干啥？你会？我不学那个市场营销的嘛，然后可以去。好，你的专业是市场营销是吧？对。老家房子都准备好了是吧？对。
半年前提的。半年前提的。对。你的职业上面介绍您是一个摄影师是吧？对。你不是这个兼职工作者是吧？对。你就是一个专职的摄影师对吧？对。那你喜欢他什么呢？就刚在一起的时候我就看他啥都喜欢。这个说白了就是一个没有专业嘛对吧，到处出卖时间来换取一点生活费用的一个男人嘛，你不介意是吧？但我觉得我这不是准备回家发展，不是你回家发展啥嘛？就说我回家肯定是一个稳定的工作，而且我之前也不是这样。你之前是啥样？我之前对他我也不是这样，他担心的那些问题。对呀、啊，那就很奇怪了，为啥人家不愿意回家，就是还没做好准备要嫁给你就这样对人家呢？你是不是有点变脸太快？还是说你压根儿原本就是这么一个，你伪装不下去了？你过去那个什么勤劳啊，待人周到啊，陪他玩这些都是你的伪装呢？可能是我内心的一个驱使吧。当我就是想到要带他一块回家了之后，他一次次拒绝我之后，我这个心态发生变化的原因。所以男生说只要你跟我回家一切都会好的是吧？对。女生我哪敢跟你回家呀，对是吧？你要不变好我怎么可能跟你回家 对吧？好吗？这就变成了一个是到底是先回家还是先变好的问题了啊，谁先呢？我们听听老师们的意见，一起进入秋皮特问卷。男生最大的愿望就是回老家工作生活结婚对吧？对。他的一切变化就是遭遇到你的强烈反对以后，对，从勤劳突然变成了懒惰，对，从整洁突然变成了杂乱，而且还变得破罐破摔，通宵的打游戏，甚至玩人间蒸发。一个人怎么可能在瞬间突变？你分析过原因吗？反正我的心中的原因就是我拒绝他之后他是变成这样。你有没有感觉他是故意的破罐破摔吗？因为刚才听你们讲述，我突然想起现在网络上非常流行的一个词，摆烂，你知道吗？对，他就是就摆烂的状态。您其实也感觉到他是故意的。嗯。似乎你们两个人给我的感受就是一种摆烂式的爱情，因为摆烂的底层逻辑就是无所谓，我突然变成对工作也无所谓，生活也无所谓，恋情也无所谓。男生你实话实说，有没有故意装的问题？可能就是我心态驱使。什么叫心态？你故意的破罐破摔，最后迫使他就范对吗？但是你有没有考虑过这样的破罐破摔，万一他离你而去呢？一个男人，我们面对问题，我们不但要正视，我们要有勇气去化解。摆烂摆烂，你变成真烂怎么办？摆到最后竹篮打水一场空。如果不愿意和他一起回老家，给他一个死心的答复好不好？我想问问女方啊，你不跟他回山东老家真的只是因为他在摆烂吗？还有没有其他的考虑？我就怕我回山东老家跟你有什么关系啊？千万不要被这个逻辑给绕进去了，跟你毫无关系啊！你对他没有什么责任和义务啊。他今天就算是签了个保证书说我因为你我这辈子都不工作了，也跟你没关系啊。这段关系你走肯定是最优解，不管他的本质是摆烂的还是他因为你而故意摆烂，这个人都不能要。你现在真正要做的是迅速割断这一段不对的关系。
迅速回到你自己的生活轨道上来，不要让这种摆烂的这种病毒沾染到你的身上，因为它会把你也拖进去，你知道吗？赶紧走。至于你，24岁，你说工作无贵贱，我承认，我今天这么说你不是因为工作的贵贱，而是因为人的贵贱。人的贵贱不是因为他做什么工作有没有钱，而是一个人有没有志气。你没有志气，这就是我对你的观点。工作没有贵贱，这是没有问题的，但是你让这个工作有了贵贱。你说我回到家我就一定会有一个正经的稳定的工作，赵川老师明明问的是你的事业、你的目标、你的方向，可你说的是我会去找一个稳定的饭辙。24岁，我为感到难过。就这样，之所以早先的时候你觉得谈恋爱的时候最初对你挺好的，还不是因为一喊就到？为什么一喊就到？这人游手好闲，不好好工作啊。你就是相对于游戏来说一个新的游戏而已，他当然先把老游戏放到一边去，到你那儿去试一下新游戏啊。所以腻了以后他又回到他旧的游戏，或者是说他的又有新的游戏接着玩了嘛，这个人就没好过。为什么现在他会把所有责任推给你？因为老家确实，老家父母替他搞定了，父母告诉了他说你成人的主要任务是结婚生孩子，他父母都不要求他儿子能够干个什么事儿出来，把你拎回去哄他父母，给他车给他房子，有了车有了房子，他就可以在他父母的一个照顾下接着烂，就没得救。你不用再去思考跟他还有什么之前对我好之后对我好，都没有，他对你没好过，对你的那一点热情热忱都是像玩新游戏一样试一下上个手，仅此而已。醒醒吧姑娘，我们尊重各种各样的劳动者，只要他有一颗上进的心的，这个人是没有的，为啥会爱上？好，我们假设他阳光积极的爱上了他，然后突然之间这人说嫁给我啊，不嫁给我我就烂下去了，你就真信呐？一个正常的人怎么会因为这么一件事情而有那么大的转变？他只出现在小说里，现实生活怎么可能嘛？所以您所谓的那个没有高低贵贱，您不就在这混日子吗？他在这城市是没有理想没有规划的。所以我想告诉你一个实质是什么，就是你错看了一个人，他不积极，他不上进，他对人生没有规划。我问您三个问题嘛。问题一，请问您未来要做什么？未来就想找一个稳定的工作。找稳定工作的目的是什么？目的就是为了结婚成家。啊，结婚成家的目的是为了什么？结婚成家的目的就为了就过好这一生。你看，就这种男人，他谈恋爱的时候怎么会吸引女生的？我也想不清楚啊。这不就说白了吗？我一生的目的就是娶个媳妇儿生个娃，我就圆满了，幸福了。你书白读了，小伙子。我觉得一个稳定的工作也不能说就我们什么时候反对一个人要稳定的工作了？我即使是个扫马路的，人生的意义是我要把马路扫好，我要扫成一个扫街状元，我就是在本质上发光就好了嘛。什么是幸福的家庭？我让我的孩子读书，让我的爱人幸福，我要承担责任，这好了。您干嘛？我找一稳定的工作。找一稳定的工作干嘛？结婚呢？结婚干嘛？幸福啊。你爱他什么？我要说的就这么多。如果你喜欢，这是你合适的，我真的建议你回家跟他过他所描述的那个生活。我们可不是拒绝平凡，我们拒绝的是不把生活当生活，吃父母的本儿，啃老，啃生活。一起进入真情60秒。听老师说了这么多，确实
确实我之前就确实也没有什么远大理想，也没有规划，然后就像老师们说的，都不是摆烂，是真烂。但是我还是，因为我现在你就说完，我也不知道，我的信念还是就是，然后回家发展，然后我向你保证那些也不是骗你，那都是真实的。我绝对不会像那啥，像你所提到那几件事那样了。我是把你带到家去，请到家去，而不是骗到家去。谢谢两位，请回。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我们节目组的唯一官方报名热线是02-236-0631，有情感困惑的观众可以来电咨询，不收取任何的费用，小心被骗。来，波峰兄预测一下结果。我也真想不到这么年轻的一个孩子，24岁，这么没有志气和志向，竟然结婚生子作为人生最大的诉求，我真的很遗憾。女不出男出，姑娘千万别出来，男出女不出吧，算了，我不想，我希望不要打脸。对，男出女不出。哎，我问个问题，为什么就是这样的男生还能吸引到女孩呢？缠嘛，那个缠，纠缠的缠，我给你足够的时间，哦，吃缠的缠，哦，对，我缠绵，我黏，我随叫随到，哦，就是好女怕缠汉。好吧，所以你们的预测是男出女不出，其实是个希望，是吧？哎呀，我是多么希望双不出啊，要是男孩就此就明白了是怎么回事了，自己回家踏踏实实的也挺好啊。来看他们自己的选择是怎样的，请开门，请开门。哎，其实我觉得你就可以回家了嘛，你回家了把工作稳定了再回来追这个姑娘，你说呢？所以你想跟她说？确实我对这个事业上确实没有太大的规划，这样我其实经过老师评点之后，我觉得也是有这么一点那个，但是我不能第一时间振作起来，可能。但是我这出来之后，我还是想就是既然你们说的我对于其他的没有奋斗，这个我还想再勇敢一次。哦，那是你的事儿。最后给您一个建议好吗？我听说你要回老家要做的职务是销售，对吧？对。销售有一个最基本的能力是准确表达，我觉得这方面你还可以再稍微提高一点点，好不好？谢谢您，请回。